阴阳日月最长生，阴阳日月最长生。可惜天理难分明，可惜天理难分明。若有真圣为古子，若有真圣为古子。一出天下定太平，一出天下定太平。南无无量寿妙智圣王禅老祖，南无无量寿妙智圣王禅老祖。啊，各位维新圣教第二十五届所有贤士同修，第二节我们继续来为各位阐解易经。啊，易经的历史源流，啊，从伏羲氏族7355年前悟了大道，一化开天，再化辟地，人立其中，万法生成，到今天已经7355年了啦。啊，这个文化啊，能留在世间上，是地球上人类最古老的智慧文化。那么伏羲氏他所悟的一化开天，再化辟地，天为阳而地为阴，所以世间的事情都有一体两面，一体两面，有善有恶，有阴有阳，有来有去，有上有下，有左有右，有36个相对论。所以我们学习易经，虽然你我啊所悟的境界不一样，但是我们潜能36对的相对论都在我们的脑海，在我们的心中，在我们的细胞之中。任何人也没有给你，也没有人帮我们抢走，那都是靠我们自己来悟、来参禅、来修。所以易经心法妙难闻，百千万劫今重现，我今勤习诸妙法，愿此功德皆回向。就将你所悟、所学、所修的果来回向、来分享给你的亲人，给自己的心啊。所以我们常常会遇到很多莫名其妙的事情会发生出来，但是为什么会这样啊？那就是变化。你的计划赶不上变化，在变化啊，你有84000个相对的变化。计划是单一而已，单一的思维，单一的思想，所以变化是万千，才有变化万千啊。计划一套而已，所以我们做事业的人，你要懂得有变化，有变就有化，啊，变出来的啊，它一定有不同的果。所以易卦乾为天啊，动二爻
阳变阴，阳变阴，啊，二爻乾卦，啊，独花。就是动在二爻，二爻的空间，所以你在动在二爻的空间，有吉有凶，而你动出来的，比如六甲是寅木，啊四爻戌土。你动摇动出来，他会来克，会克你。所以卦，你遇到动摇，你一定要了解，他在寻找有的仇人，寻找啊恩人，啊甚至他是你的贵人。所以《易经》包罗万象呢。啊，曾经啊，一位先生，我看他穿了啊，身体很庄严啊，他在讲话很有佛学的理念，很好啊，读读呢。啊，他讲一讲，就好像喘了大气，哎，这个就是独花章。我就注意听，设定几分内，他喘多少的气。第一个哎呀，啊，就是出爻，讲一讲。哎呀，哎呀，就很不顺，那就是二爻为山啊的为离卦，那么重点看他结论，他所烦恼的是什么啊？一直讲，一直穿短裤，一直穿短裤，一直穿短裤。我你们穿那些敢袂使？一个老师啊，我无多穿那些，我就足艰苦的呀。啊，咱就知影伊动在第几爻，哎，动爻动出来，就是忌神嘛。忌神来克，我甲讲，啊，老婆一个嘞，啊，是福气啊，老婆两个嘞。啊，也不是福气啊，三个啊，你更是烦恼多多呢。啊，四个啊，老婆呢？啊，你每天忙着为老婆的事情。啊，那老师啊，你怎么知道我为老婆的事情在穿短裤呀？就从一卦来起卦象。所以这一位先生问我怎么办，到处刹车，不要再聊下去了，再聊下去了你就没完没了，你也穿短裤穿没完啦、啊哦、这一点就是易知天机密啊，祝福各位。微心闲事及各位所望善知识，啊，学易经要学活的话，瓦换，而不是学死的话。我在民国七十二年开始行道，七十三年的时候，刚好台北一位林先生，啊，他呢，啊，很热心。啊，要我到台北，每个礼拜三到台北来，
啊，他一间办公室，啊，给我为人卜卦，那我就啊上来了。当时没有高铁，啊，只有国光号，啊，金马号，啊，最高档。每次呢，啊，帮人看卦，推算完了，都已经晚上比较晚了，要回台中呢，啊，要找坐车子，往往就赶不上。啊，有一天我在台北车站，啊，在公路局，要坐哪一班车？啊，结果呢，我一直很急，啊，要卜卦，要怎么卜呢？啊，那一班好不好？我就直觉那一班车坐不上，那我就在厕所又尿急，啊，刚好听到啊一位先生的厕所。啊，大便拉不出来，当他的声音，啊，这个是天机密，啊，我就第一次就是为内爻，第二次的声音几声就为二爻外卦，啊，这要看动摇，就那么等，那么等。啊，那这位先生呢，终于拉出来了，哦，很高兴。那我说啊，这一爻动在第几爻了？啊，卦一算，这一部车子不能坐，这一班一坐了，啊，会有问题，所以我就在公路局那边等。啊，等到下一班，再二十分钟，再下一班来。啊，结果我回到台中来，前一班的车子呢，还没有回到台中，因为半路上车祸爆胎了。啊，就是毒花，啊，毒花的那一爻，是忌神来克四爻。就表示说，这班车，啊，你要坐无缘，那就等到下一班好了。还有人会说，哎呀，老师啊，你这么自私哈、啊？什么叫自私？啊，你先知先觉。啊，你家里还有老婆，还有小孩子要照顾哎，所以在这一次庚子年武汉肺炎，啊，我们好多的信徒到大陆啊投资，在那边工作，啊，有的到国外去，凡是有卜卦的。卦啊，动摇是忌神的话，那出去都是不好。所以这一次武汉肺炎，啊，有几位我们的信徒，有的在一天前就用意卜卦过了，啊，反对他，啊，到现在。才恍然大悟，啊！若是他去的话，一定完蛋。啊，所以这个即是自我先保护自己，也是毒化。你要看动摇，动摇有贵人，有仇人，啊，所以动摇第一。元神是贵人，第二忌神
这仇人，啊，那第三，啊，开始是祭神，啊，元神来相生的是贵人，再来祭神就是拆后的后脚跟的，是仇神、仇人、祭神，啊，再来就是比和。啊，一到三理由，啊，这个都是要注意的。我们学习易经，你要先从这方面入手，啊，来研究。啊，若是沾，啊，沾投资。三头猪，啊，兄弟窑洞，就是劫财，啊，绝对不能踩进去，啊，你再好的朋友，也会反目成仇，啊，兄弟窑洞。啊，兄弟要处事，啊，兄弟要处事也是破财、劫财。曾经我们有信徒，啊，他来问我，啊，老师啊，我香港一位。很好的朋友，小时候很好的朋友，在香港发展很好，赚了很多钱。啊，他呢想到我，啊，小时候大家一起抓蟋蟀，啊，一起玩，啊，那么现在呢，从香港回来，啊，要找他投资。说他赚了很多钱，那我就你取一个三国四字给我的三国四字啊，给我帮你检验一下啊。他就选了三国四字啊，一个三，一个十一啊，三十一焊接下来又是三，那是离为火，离为火是劫财，啊，要动三爻，贵得叮当，一位兄弟，我讲某某人啊，你了钱稳够啊哦，你这阵福气了钱够啊。哎呦，没啦，不可能啦！你再过三天，你就可以看出来。再过三天，啊，带到朋友来要跟他借钱，啊，说他啊香港投资去了一笔钱，没有带来台湾。哦，他是恍然大悟，就是兄弟劫财嘛，所以他就停止了，免疫劫财，祝福各位。易经，各位微信神师同修，啊，我们常常会破财，会劫财，都是过去生跟人家有怨，有先世罪业，
这一生已经显现出来了。马若是挂出来，六爻之间兄弟爻动，那就是过去生啊，有欠人的钱财，这一生晚星借助垂告危。若是四爻兄弟爻啊，那就也是离这一生最近的，前生就已经发生了，借钱不还，所以这一生你会破财，要来还债。那有的同学问我说：“说那这样吧，人不是什么都免谈了吗？”那叫做顺其自然好了。但是往往我们要顺其自然，啊，我们也没有办法来面对这个顺其自然的问题。所以唯一的方法就是停止啊这个动作，停止投资，停止合伙啊，只有这样一条路。啊，有的同学问我说：“师父啊，那样以来生是不是还在还？”啊，你要还这个钱财，这个债，只有一条路：修行、念佛、念经，来回向给你的冤亲债主啊，只有这一条路而已。所以老祖才要我们易经大学的同修们，一面学易经，一面学风水学，一面宗教的修行，要念经来回向啊，只有这一条路我们才免于后悔啊。啊，我们不是爱过于过闹啊，不相互的帮忙，不是这个意思啊。你扶得起的阿斗你要扶他，扶不起的阿斗你不要一起跳进去。这个就在啊《三国演义》孔明刘备啊，刘备他走了啊，把整个江山啊托付给孔明，而且将儿子阿斗就托付给孔明，所以孔明啊，他也知道他的岁事寿事已经尽了，但是看到当时阿斗没有这个能力可以领导国家，所以孔明就自己排七星灯，自己要来延寿，选的日子啊，选在皇宫的后面排七星灯，要来求寿。偏偏他的将军回来向孔明禀报啊，慌忙之时把求寿的灯踢倒了，所以孔明恍然大悟啊，他的岁事天也不容啊，为什么求没有？
在古代的军师爷啊，作为战争的军师爷，牺牲了多少人的生命，这怎么去还？赤壁之战啊，死了十万曹操的大军啊，用火攻战舰，死了那么多人，这条债谁要还？只有孔明来承担嘛。哦，所以这个都有因果啊。啊，他孔明，我们的祖师，他知道延寿的方法，毒花花生了啊，别长寿的灯被踢倒了，所以就很快的命中啊。这个都是我们各位同修啊，我们看历史要很客观，以宗教观来看历史的名人啊，古代的啊，将国王与国王啊的战争，死了那么多人，一将功成万骨枯，这生命罪过谁来挑？还是那一些啊国王将帅要来挑啊？所以各位同修，我们学道，我们要有宗教观啊，你要有宗教的素养啊，你的慈悲你才会发露出来啊，鼓励人向善，鼓励君王向善。所以古来917位天子、帝王、总统、总理，赫赫一时，死了哪一位把江山一块砖一块瓦带走了，把罪恶带走了？所以这个是值得我们同修啊，大家要警惕呀！祝福各位。维新电视推动大各位维新贤士及各位双善之士啊，维新圣教的教义就是利他，要利他一定要有法，所以在当下性以易经风水和宗教融为一炉，来这利益他、利益众生的上圣心法。我们常常会遇到信众大德啊，他会来求问你，他要参加某某事情、某某计划、某某投资啊、某某开花，你一定要用意，不要装神中鬼，呼呼呼，目睭起一泪，呼呼呼，啊，怎么样？啊，那个是妖言惑众，骗神骗鬼骗众生。你一定要用意，凡事皆沾，意。易经不欺人，人会欺人，神也会欺人，神在考验众生，所以唯独不受被骗被欺的，只有学易经学好。所以我正道38年来啊，有很多信众大德
来问事，说他问神怎么样怎么样，你听他说没有关系，那你一定要用意，要卜卦，卦出来清清楚楚，了了分明，磨磨片片的，骨卡都说出来啊。所以有这么多的正道，我家就跟老祖啊提公公，我一定要将这妙法要来普传。社会上人世间少一个被骗，就少一份的灾祸啊！这个有因因果果、磨磨片片的代志都会发生。那我们唯独把易经修好，你就可以帮助十方善信大德找到一个正确平安的路径。那么我们现在来举例，你凡是要参加某某什么计划，一定要占卦。第一，四爻望向表示有机会到了也可以。好，再来元神爱望向，表示说这个是你的天命，贵人可以相助。好，再来忌神绝对不能动，忌神一动就是有灾祸，万亲借助都告慰啊。所以占卦这简单，偏偏有的人呢，认为说：“哎呦，安尼尔，安尼尔就是不得了啊！”接着天神下降，给你指点明灯啊！所以我们学艺一定要先看四爻。妄相修求，妄相就可以修求，时机未到，空亡不要踩进去，破年破岁破月破日破啊，这个事情是虚的，是假的啊，绝啊，就是你下去会走投无路，入木啊，你就参加下去啊，没有路可以，无路可逃啊，这都是大凶之计啊，我们就不要跳进去。所以希望各位同修，我们每个次来上课都可以看到你们脸上发光，高高兴兴啊，若是愁眉苦脸活该。好，为什么你为什么不用意啊？为什么凡事要接沾，你为什么不沾啊？所以有时候我们在学道怕人家笑，以为我们在迷信。我告诉各位同修啊，没有智慧的才是迷信呢啊。易经已经有7355年的文化岁月，哪一位有这个能力开发这个千年的真理在世间呢？所以我们各分支道场住持法师
啊，都有一里通，满里天，一个里相通了，所有里你就会清清楚楚啊。啊，凡事皆沾，不离用神，啊，不离祭神，不离元神，啊，这都是我们学易经的啊基本的条件。现在社会上坊间教易经的也很多，啊，各有各的千奇百怪花样，啊，来做煽动也好，或是要教过也好，你们一定要先占卦，要占卦，你跟他有没有缘，一定要先送一部《天德经》，啊，然后才用意占卦。四爻就是你，应爻就是他，啊，其他的动爻，啊，绝对不能来克四爻。动爻克四爻的话，表示中间你所学的会有一些突如其来、不可思议啊，难以解困的烦恼。所以我们凡事皆占，你绝对没有错啊。这个即是要自己作为自己的老师啊。当你们占好了，不会解，你就可以请啊你们导师啊法师为你们解啊，都就会了了分明。所以各位同修，我们是养贤蓄才的啊教育体制，希望各位都成就为贤士啊，都成就那里有用的大众社会的贵人啊，祝福各位。鬼谷先师各位唯心贤士及各位所望善知识，啊，本唯心圣教易经大学是终身学习的教育体制。啊，五千年来，啊，中华文化道统易经，在当下由鬼谷先师王禅老祖导教慈航，又重新点燃一盏新灯，在每一位我们的贤士同修及天下苍生的心中，新灯点燃了，啊，你就平安；啊，新灯灭了，啊，那就不平安。很简单的道理。所以我们占卦要学习排卦以外，你要了解到四爻，啊，四爻要望向，啊，尤其元神，元神，元神呢，要望向才是，啊，元神望向才是尊贵人，元神望向，元神不忘修求，他有意帮你忙，但是无济于事。啊，在我73年开始行道的之后，啊，很多信众大德，他要去拜访，啊，做工作，啊，那卦我占出来，啊，元神修求，我说你去没有用啊，
神已经告知你跟他无缘，你去他会对你很好，但是一点都帮不上忙。哎呀，信徒，他说真的这样吗？不然你试看看。啊，去了，啊，提着啊礼物去拜访啊这一些地方士绅，跟你讲的让你五体投地，结果回来之后啊就来跟我说，老师啊，啊你讲的错了嘞，那一个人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很好，哇，你再过一个礼拜你就可以了解了。好啦，过了还不到一个礼拜，又跑到五泉五街新学院来了。老师啊，你怎么那么厉害啊，那一个人一件事情就有十几个人去拜托他，一个比一个大包，我你的水果比他们的钱还大，红包还大包，对不对？啊，对呀，我认为我的很大包，结果我是里面是水果，啊，人家小包是钱，啊，这是中国文化几千年来的习性嘛。啊，所以从义你就可以了解到啊该为不该为，你就要看妄相修求，若是事遥妄相，表示你还有这个运到了，但是不一定是那一位你要所托的人，要看应遥，应遥他来相生你，表示跟你有缘，啊，应遥要妄相，一驾五零零，啊，他应遥修求无力，空亡目绝退，这个都是无缘呐，你不要去了。啊，若是以后有这种问题，你们可以试看看，看你的卦准不准。但是我警告各位同修，啊，神不欺人，只有人自欺。神为什么不欺人？他所启示示现出来的六爻妄相修求了了分明，哎，所以我们学易经，我们人生短短几十年的时间，啊，我们没有那一个本钱可以来接受失败和打击，所以我们利用一些时间把易经修好学好，啊，你就会生活的快乐，啊，求准不如求己，求己不如求真己。观世音菩萨在我七十一年病了最严重，去求观世音菩萨的时候，啊，他就拿了一支笔，谢老师拿了一支笔，啊，拿了这个纸，啊，就写了这个是求准不如求己，求己不如求真己，真己就是义，义道对待之道。后来我悟了，感恩观世音菩萨啊，提醒开示，而且观世音菩萨
交代我要将易经在这个时代性以当下语言啊人文文化把它普传，所以我就很感恩的观世音菩萨这个指点给我啊，光这两句我就受用无穷，一生我都用这个来勉励我们所有的维新贤士同学们，求人不如求己，求己不如求真正的自己，大家学易经做人处事可安心，大家学易经做事工作可顺心，大家学易经修行道上可见性，大家学易经家庭圆满一条心，这是我们利他的宗旨啊！祝福各位。本段节目由台湾维新世界和平。